间一切都为香港好，例如香港学生和航天员对话、选举制度等等。佛教徒应该知恩图报。大家好，我祈愿我哋大家能够团结一起，使到香港社会更加和谐，大家生活更加美满。多谢大家，感恩感恩。国家的关爱就好像父母养育子女的爱心一样，我们要感念国家对香港的支持关怀，知恩感恩，才能真正体会到幸福快乐。愿大家都幸福快乐。佛经云，凡是众生类，相见如父母，我们要爱人爱己，社会就能够和谐共融。社会和谐是人类和平共处的基础，世界上的一切矛盾斗争都是由人类不和制造而成。希望香港人同心同德，社会才能百业兴旺，国泰民安，国家昌盛，香港繁荣。这是全中国两岸四地14亿人民的共同愿望。我祝愿国土庄严，人民安乐。这两年香港啊，曾经经历过一些动乱的世界，让全香港人民更加重视社会秩序的稳定与人心安定的重要性。随着港区国安法的颁布落实，以及完善香港选举制度，为香港的长期繁荣稳定保驾护航，我们在此祈愿我们每一位香港市民同发大愿，共同祝福香港的明天更加美好。佛教的智慧能保护自己成就自己，也能保护国土成就众生。佛教的慈悲利益自己，也利益众生。我祝福香港人悲智双运，能跨越一切困境，快乐自在。世事终时无常多变，佛法不变，大爱不变。我们要珍惜国家、政府、社会、家庭对我们的关爱，我们时时常怀感恩之心，我们的生活一定幸福满满。我们更要关怀他人，让慈悲的文化、和谐的文化在社会上广泛的传播，大力的弘扬。我祝愿香港和煦吉祥，祝福大家幸福满满。过去一个世纪，佛教界致力服务香港，兴学办教，赠医施药，安老慈幼。香港的佛教徒既是香港宗教界的一份子，也是香港人的一份子。我们与全香港人在一起，建立美好的香港需要长期稳定和谐的环境。香港人不能再承受任何斗争与破坏。我们感谢中央政府完善了香港的选举制度与法律，维护了香港的安定繁荣。我相信新选举制好，爱国者能。希望香港人同心协力，共建更美好的香港。